从事软件开发工作性价比最高，但如何能快速掌握一门技术？字不如表，表不如图，图不如视频。从今往后，我就是你身边的 IT 讲师。学编程其实是一件很苦的事儿。我的目标是够全、够新、够精。听高老师细说 PHP。大家好，我是兄弟连的讲师高洛峰。大家好，我是妹子。妹子，经过一系列的咱们小姐的介绍，那个运算符终于完事了，对不对？相信大家也备受折磨，对吧？那这些运算符呢，都是在后边咱们经常用到的，不了解不行。但是现在呢，不用细追究，因为后边咱们在任何情况下都需要用到的一个东西，就是什么？就是运算符号。计算机，计算机怎么呢？得靠运算符才能运算的，对不对？那通过一些运算符呢，咱们也了解了一下其他知识。那既然咱们已经完成运算符了，那这么多运算符运算的时候需要有什么？有些先后顺序，这些咱们是需要了解的。比如说咱在数学里边是不是也涉及到一些运算顺序的问题啊？比如说先乘除后加减，对吧？这就是指的是一个优先级，听着吧。那咱在数学里边优先级在用的时候，比如说想改变它的级别，想哪个先执行，咱一般怎么做的？小括号。对，用小括号咱们就可以改变运算机的级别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括号层次可以有多种。那在讲运算机之前呢，咱们看一下这节课内容分两部分，一个是优先级，一个是表达式。 OK。 咱们先来了解什么叫做表达式，对吧？不然的话我总提这个词大家不理解。其实表达式没什么神秘的，听懂吗？表达式就是你用代码写的一个式子。说实话，不能说实话，说简单点，我说的都是实话啊。说简单点什么呢？表达式只要是有变量和运算符参与的式子就是表达式，对吧？前边咱们学过了那么多运算符，也学过变量吧？有变量或者常量和运算符参与的式子就是表达式。简单到一个赋值语句，比如说这里边 A 等于5，就把5赋给 A， 对不对？有没有运算符？有。赋值运算符等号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变量？有。dollar free，它是不是一个表达式？是。是，对吧？那稍微复杂一些怎么的，像函数，对吧？后期咱们会学到，或者是我这给你解个程序吧。假如说这样，刚才说了简单的 dollar free 等于5，这是一个表达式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比如说 dollar free 加上5乘以4除以3，对不对？然后呢等等等等，这样算不算表达式？有没有变量？有。或者常量常数，对不对？和参与的式子，这都叫表达式。所以说白了，一个表达式就可以把它想成是一条语句吧，是不是这样？所以经常以后回答说你写个表达式或者写个什么东西，对不对？其实没什么神秘的，就是一个有变量有运算符参与的一个式子而已，就称为表达式，听着吧。那没有这个，那咱给称为一条语句，怎么称呼都行，你叫语句也没关系，对吧？这就是一个称呼。你看，那咱看一下咱们课下怎么介绍的。表达式是 PHP 最重要的基石，对不对？在 PHP 中几乎所写的任何东西都是一个表达式。简单但却最精确的定义，一个表达方法是任何有值的东西。 OK 啊，最基本表达式形式是常量和变量，这个就是，对不对？稍微复杂的就是什么函数，对不对？其他还有运算符与操作数构成的也称为表达式，比如说 A 大于5啊， A 等于5啊，这样的话都可以称为表达式，知道吧？那后期我会经常借用表达式这个词，对吧？比如说我说妹子给哥写个表达式，对吧？你要理解什么东西，对不对？就是写条语句而已，对不对？那这语句呢怎么的，要有值啊，有变量参与的，对，就可以了。那在写表达式的时候，既然有运算符参与，对不对？有数值参与，那咱们就得了解一下优先级，对吧？那优先级这个表怎么看呢？就是在一起的，这是同一优先级，比如说加减是不是同一优先级啊？就看你这个表达式里边哪个写在前面，哪个写在后边，对不对？
同一条鸡同一条优先鸡的这个表达式里边是从左到右开始执行，对吧？比如一加一加二加三减五，对吧？先执行一加一，再执行什么？二加三，再执行什么？最后执行减，对不对？啊、嗯。然后如果有乘号和加号出现的，那你看什么？乘号是不是在加号之前呢？对不对？那如果三加五付给 B， 应该是什么样的优先级啊？三先加。对，你看啊，这样的值，三加五，你看运算符是不是有等号有加号？嗯，对吧？那先执行的是把三付给 B 吗？不是。然后 B 再加五吗？不是，对不对？要看优先级，谁的优先级高啊？加号的优先级高不高于赋值运算符等于号的优先级？高于。高于。那在这个表达式里边，谁先执行啊？三加五先执行，执行完的结果再付给 B。这就体现出优先级来了，不要认为说啊，这要是同一级的肯定执行它，好多人就不理解了，那后边怎么运算呢？对不对？嗯，优先级呢大家可以简单看看了解一下就行，那大家在写程序的时候尽量简单的要知道，对不对？比如说先乘除后加减，这个肯定得要先了解啊，对吧？嗯，简单的要了解一下，那如果复杂的呢你也不用去记，这个表你记没有什么好处，对吧？但是呢也没有什么太多的坏处。嗯，所以呢我是不选择大家去记这个符号了，对吧？那不记怎么办呢？涉及到优先级的问题，当时用什么解决比较好？用括号，听懂吗？所以呢比如说像这样三加五，对不对？再乘以八，像这样的式子里边肯定是五乘八再和三相加再付给 B， 对不对？现在我想什么加个括号，是不是就改变优先级了，对吧？那就变成三加五完之后再乘以八，对不对？所以呢大家平时写程序的时候尽量用括号去调优先级，好处在哪儿呢？因为你不爱记这些东西，这么一大片，对不对？对吧？别人也不爱记，我不爱记，妹子也不爱记，对不对？那咱俩都用括号来解决。行。嗯，那这样的话别人看程序的时候他也不用想这优先级的问题了，直接找括号就指哪先执行哪后执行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括号可以用在任何场合，听懂吧？在咱们程序里边括号基本上就是改变优先级用的，除非在正则里边括号有其他的意思，听懂吧？嗯，当然了函数有括号，艺术语句也有括号，对不对？那括号最外层是结构的括号，里层才是改变优先级的。比如说，所以括号有的时候咱会经常用的，如果这是不是一个括号，对不对？比如说这里边$a大于五，对吧？并且$b 小于，不是，假如是$a，小于100，对吧？再或者$b 小于七，再并且$b， 比如说大于200，类似我就随便写，对不对？现在并且和或是不能在一起啊，那你可以任意改变优先级，比如说这俩或我想让它俩要一个条件，出来的结果在于，对吧？或者是怎么呢？或者是你根据你的情况，这个括号括在这儿，对不对？他俩语完再加上咱让他俩语完之后再执行户，是不是这意思啊？那现在最外层的括号是本身这个语句的格式括号，对不对？而里边的就是调优先级的括号，听懂吗？所以我建议大家优先级的问题用括号来解决，但是呢这个图你要盯着它瞅几眼，自己心里有个数，因为在面试的时候就会出现这样的问题。还记得咱前面写过一个语题是这样写的 $a 等于零 $b 等于零，对不对？然后如果 $a 刚前面是怎么的，比如说是这等于三，对吧？并且 $b 等于三，你看这个考的问题其实不就涉及到优先级的问题吗？什么并且的优先级，你看是和等号优先级哪个高哪个低呢？并且的，你看啊，你看这个并且还不一样呢，看到了吗？并且的优先级高于谁啊？高于等号的优先级，对不对？所以呢像这样不是先把三付给，对吧？先执行的是这一块，如果这么阔气的你就明白了，是不是这意思啊？对吧？然后最后结果再付给的 A， 对吧？这一题呢前面重点说过，我就不在这会儿多说了。嗯，所以呢大家对优先级问题只是了解一下就可以。
知道有这么回事儿。所有运算符号在一个表达式里边写的很多的话，一定要找到哪个先执行哪后执行就 OK 了，对吧？但解决办法得有很多，主要是用括号解决就 OK。 好，那咱们这节课呢就了解两个小知识点，对吧？对，了解就可以啊。什么是表达式要知道，对吧？什么是运行机要知道，写程序的时候要按运行机的顺序 OK。 最重要是用括号调运行机。好，谢谢大家，咱们这节课内容比较少，就讲到这里。好，再见。